大家好，我是十一，感谢这段时间对我和鹰将的关心和支持。我和鹰将经过彼此的了解和相处，决定一起携手走过人生后面的旅程。订婚典礼将于三天后如期举行，届时全网直播，希望得到大家的祝福。谢谢。是啊，石梦已经消失一周了。妍妍。我我是说万一啊，万一，你说？ 万一石墨真没来，咱们怎么收场啊？他肯定会出现的。妈、啊，肯定肯定，我也觉得。我是怕，万一十一还对你抱有幻想，到时候再来个什么生米煮成熟饭，那可怎么办？十一他不是这样子的人，我相信他的。 哎，石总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可可，你走了以后，我们大家都特别的想念你，想念一起为水镜奋斗的日子。啊,啊，石总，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您吩咐。嗯，走了。嗯，等等，还真有。 你想抢婚？太浪漫了，我一定支持你。<唉>现在开始，石总是我男朋友了。谢谢。哎，这给我吧。 你怎么来了呀？都布置好了，就等准新娘了。哎，你别那么叫我。今天真漂亮。谢谢。可惜这么漂亮的女孩子，与我无关。十一，你怎么了？ 方言，我有一个请求，你能答应我吗？如果到最后什梦没来的话，你能不能陪我一起把这场戏演完？只是一场戏而已，如果演砸了的话，我会很丢脸的。况且，过段时间我会宣告与你分手。 我相信石梦一定会来的。现场。 尊敬的各位来宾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首先请大家先入席就座。在这里，请允许我非常荣幸的宣布，十一先生和方岩女士的订婚盛典正式开始。让我们全场掌声有请准新郎十一先生登场。非常感谢大家来到这里，见证我最重要的时刻。 接下来，有请我美丽的准新娘，方言。